同济校草带着妈妈来相亲。我之前就听说同济大学的校草很帅。我现在还没有女朋友，我感觉齐浩非常的美丽得体，小鹿乱撞了一下，左右为难，喜欢哪一款？他竟做出惊人选择。我选择是他。你做任何的选择都是对的。他战胜所有的人，然后最后再来战胜我。感觉太幸福了。一站到底即将播出，